今天的天气，大家想必是非常的炎热啊。这个小朋友在外面玩的话，这个汗是滴滴答答，非常的多啊。但是你一定要注意啦，今天晚上大风、降温、降雨啊，都会如约而至。明天气温将会跳水，所以在这样一个立冬之后的小阳春里面，我们应该是享受最后一点的温存了啊！这样的温度不会再继续，也不希望它继续下去啊！冬天就是要有一个冬天的样子，冬天就应该冷。当然，在这样的一个秋冬过渡的时候呢，呼吸道疾病常发，所以大家一定还是要注意3件套5含药啊，主动的配合相关的流调啊，相关的这些扫场所码的工作啊，保证啊，当然戴口罩是最重要的，保证您健健康康的度过这一段时间。